反窃听防 GPS 侦测器。将探测头对准安装，并将铁扣旋紧，将天线也一并旋上，即可开机使用。将旋钮调到最大，发出蜂鸣声，请在无信号干扰的地方慢慢旋转调整，将灵敏度调整到有亮灯，但不发出震动或蜂鸣。转按 MS 键切换震动或蜂鸣，利用手机模拟隐藏摄影机的讯号。当仪器侦测到讯号，则会发出蜂鸣声。开机状态下长按 MS 键 GS 蓝灯亮起，即开启探测头侦测。探测线可任意弯曲。将探测头靠近磁场源，当探测到带磁摄像头，探测头前方 LED 灯会亮起，即可发现可疑物。短按 GS 键开启红外线光，长按可切换闪光模式，短按可关闭闪光。共3档，可依需求切换。可透过滤光镜视窗观看。若发现不明发光红点，该红点即为摄影镜头。实际观看监视器。